我把礼拜天要做的拉面、阳春面、意面的面粉跟水都称好、标示好，等一下来就可以搅拌的。这边在中华2天份啊，明天休息。这资料有传给棒叔叔，他说他应该会做2天份。那大社的话，基本上也是1天份。由于遇到礼拜六有一些客人都休息，所以量基本上就是这样。最主要是胖叔叔，然后夜市摊2天份，蔡妈妈2天份，大概就这样。卖给客人了。我们在这边谨慎再用一次，譬如说像桂香打电话，他只要1天份，然后礼拜六休息。那像刘小姐也是10斤，然后又休息。像这个夜市的话，它还是2天份，然后休息。目前就是这样。哇靠！更强的来了！哟呼！更强的来了！阵风了，阵风了！哟呼！现在1点10分，我们预计2点开始做。晚上这个有台风，我们提早4点开始做。我跟新手做，现在先做夜市跟煎饺阿英的。水饺皮永和的，明天早上做。然后呢，我们先做馄饨皮，馄饨皮做完做阳春面、意面，然后最后再做拉面。新手也来了。这边呢，先做馄饨皮，然后呢，现在要做阳春面跟意面。因为外面雨很大，新手用这个模子在盖那个馄饨皮。阳春面呢，说一袋要25斤，再做3个。馄饨皮做完做阳春面，现在做意面，连续压2次，再压宝出面。新手现在在出阳春面的，意面2个压完的，然后我们现在要压那个拉面，这个是馄饨皮剩的，我们把它全部压成拉面，把剩下的面片做成拉面出完，大概3点半，大概3点15就做完了，大概做了1个多小时吧。大社的做完了，今天就有大社跟那个市场要送。